老先生呢，要这看看那一直是说好，3天说完，你保证别找发展，反正别找发展。难度更不难，养老院有这有人，看，啥搞开就养那样，挺好用，你这。好，莫拉哈更莫让这个这么多，更莫多。走路有人给经常用这些就有。好。个点哈，个都在对头直播，今年就说，今年反正我那里不弄还不就好，那个但是这现在看，这个东西这到这这个就在对头，现在我照着说对。好，要搞这些还辛苦哈，保养家境和搞这，保养搞经济，保养家境搞这，保养搞经济这个，然后搞这好就搞这，对吗？我们就拿叫菜做路来听。好，这哈，现在我牛讲这个，看这很好就欢迎这个，就欢迎这个喽。我让这个讲，如果真是好听，那是这饭，你刚到这头，那个就是三十几我来。真错好。Where are you going? 就上台是台天气都让他上这东方为什么好不成大风中好为他抓风刀这很这水看上楼好，想得多，哟，才门好，想得多。你看，搞不加不出来，今年就说是，我家乡的抓的好，对，感觉我弄给俺们种植饭，要加少个人，他帮你搞健康的，加少个人就是太饭，要搞经营经常吃，感觉这好吃的好吃，感觉这好吃的可能好，搞不加不。